很爱帅哥，那他如果看到帅哥过来，他会刻意不是变得比较妩媚，但很明显他就不知所措了，那鼻涕。他就是恋爱脑开得很早的小孩，很早哎，因为我也是偏早的那种小孩，只要有男生跟我表白，然后长得还不差，我就觉得说，哎，试试看啊，因为就很想要体验什么手牵手啊、亲嘴的感觉。可是一个礼拜我就觉得，哎，他怎么长得那么恶心啊？今晚10点，东森综合32频道，小姐不息地。